回到台湾顾问团，我们刚才聊到关于徐家清在美国爆料说啊，到底有多少的建商给了陈水扁多少多少的现金？那我们画面呢，看到最新的晚报出炉了。我们刚刚最后有点到，那么特侦组查还是不查呢？来看到这边写到了哈，特侦组说呢，一旦有具体事证的话呢，当然也会继续的来给他查清楚，会侦办。那么具体事证是什么？特侦组查还是不查？那我们就不晓得了。最新消息提供给大家。接下来我们就来看到一切的一切，真的就是陈志忠所惹起的吗？那么陈志忠到底该不该回，能不能够回民进党？其实这段的争论民进党去年跟今应该讲今年跟去年的看法是不一样的。那实在是因为阿扁总统都已经保外就医了，大家也要看他面子上，让儿子出来选一选吗？我赶快请郭正亮郭委员带大家来看哈。那陈水扁陈志忠的一个党籍的回复的状况，我们这边为大家做了整理哈。那么一下可以，一下又不可以的哈。那最后要来看的是什么呢？当年2012的立委选举，就是因为陈志忠的脱党参选，导致民进党在这里掉了一席啊。现在他回来了，一定要选嘛。但有党内两位同志要一起比民调，这是一场公平的战争吗？不，他这次要参加民进党初选。是啦，这次要民进党初选。那他会承诺不会脱党参选哦，有承诺了。当然，当然，当然。哦，是是是。当然是这样，人家才会让你回党啊。哦，条件很多。这个不太一样啊，因为这个五年条款这个啊，这个不是仲裁会。那他上次并没有走仲裁程序，是，那是这一次他走仲裁程序，结果仲裁程序他把他认定说他是在那个被开除之前就退党，是，为什么这么大落差？坦白讲，民进党啊，这个仲裁会有时候决定跟中评会不一致啊，人的关系吗？常常会造成困扰，是人的关系吗？仲裁会的成员，上次台南市也有类似现象啊，台南市有两位市长在上次也因为跑票是被开除党籍，是，那也是经过仲裁会又恢复党籍。仲裁比较宽松哈，也不是，他的程序不一样，不一定啊，程序不一样啊，是程序问题还是人员的问题啦？我不知道人的问题，可是常常就是应该是人的问题啦，因为中评委跟仲裁委不同，完全不同一挂人嘛哈，所以好，那接下来那参与初选嘛，所以到时候愿赌服输对不对？愿赌服输，这个很确定啊，很确定，是，对，所以这次李国政要渔翁之利不容易了啊！民进党团结了嘛？对对对，应该是这样。好，民进党团结了哈。好，谢谢郭委员。民进党的团结，但这个团结甘不甘愿，心不心，是不是那个呢？大佬，大家有甘愿吗？甘愿了。哎喏，他陈志忠的回来，就徐家清的讲法，你硬是要回来的嘛？比我们让你回到党里头，然后你就选个立委，我们就让你来选。不是，从阿扁出事以后啊，我觉得陈志忠一路走来，不管是他自己的意愿，还是老爸的指点啊，我觉得他本人是一个悲剧。因为如果我是阿扁的话，我不会要我这个小孩子继续走这一条路。这是一条对陈志忠来讲，你好好学法律，你在法律方面又没有成就，你走上一条不归路，那你要斗到什么时候才算一个终结？哦，而且陈志忠他就是倒到一边一国那边，其实他跟一边一国的关系本来也是没有怎么样，一边一国本来在南部啊都已经边缘化了，而且一边一国那四个字是偷我的。我都还没有去哈，就告他们智慧财产权。哎呀，所以呢，这些人这一次又是因为贿选案，搞得就是真的脸上很难看。我认为陈志忠他是一路想回来代表民进党去选，名正言顺吧。是，那是不是在这三个里头他能够选赢大家？对，如果选不赢的话，我觉得他这一次会认的，而且我觉得他如果初选输了，对他是一个好消息，因为从此。你回去想想看，是不是应该再这样走？我觉得如果从此就看懂、看清，老爸也看懂了，然后好好再去走那条路，年纪还轻嘛，何必混这个？是好，要输一次才晓得哈。但是那个扁家的政治香火跟那海外好多亿要怎么办？36岁了。36岁哈，说年轻也年轻，说不年轻也不太年轻了。好，这是高雄的一个状况哈。好，那么想像陈志忠这样所谓的民进党内部的正二代，这回要参与立委选举还真是不少哈。正二代来，陈志忠部分大家看到了哈。但新北竞争最激烈，有苏巧慧，他的爸爸叫苏贞昌，好选的是新北第五选区。还有游秉韬，爸爸叫游锡坤，这次选新北市长选的太好了，儿子也立刻杀了出来，新北市的第六选区哈。好，来看到，但是呢，来看中时电子报做过这样的一个民调，你赞不赞成所谓的正二代相继投入选举呢？我们告诉大家，非常不支持的高达78.9%。庄委员，刘秉韬跟你同选区哈，对，嘿，那压力好大吗？我没感受到这种压力。不过据说他出去拜票哈，都是那个头大股人对着他嘛哈，对，在那里发面子什么的嘛哈，这个财力也挺雄厚的。我觉得是这样啊，不管你是什么正几代的哦，是。你就是下来，你就是要接受选民的检验。那我觉得现在民主已经完备了，不是封建时代。那么人民的眼睛是雪亮的。
我在很多庙府，这不是我讲，我还替他们就说，哎，年轻人愿意参选，接受检验，我都觉得是一个好事，有理想，有热忱，好事一桩。是，但是也有很多声音哈，这样出来就说，哎，我们才在嘲笑这种什么红二代、蓝二代，你现在。立委搞这种立二代，才笑完连胜文，怎么会 repeat 这个？哈，那这个是值得民进党去深思、去警惕的。另外啊，有人提到说，现在很多年轻人，他在跟22K 在那边挣扎，是，甚至有很多人抹逃喽。结果我们有人一出手，就要的是立委，他凭什么啊？哦，这种声音也出来，那这符不符合民进党在追求一个社会公平正义的原则？对，很多人也对我提出这样质疑，嗯，但是我对民主的这种程序是有信心的，跟我们的整个民主的文化，我说民主已经完备，这个人心自有公平，自有公论，好，那么他可以交给选民了，对不对？你只能交给选民来做决定嘛，不，不这当然就交给选民做决定。那我很有信心了，我对，你很有信心赢尤秉韬，不能这样，不能这样讲。当然他是一个很强劲的对手，因为是。因为他的这个，我觉得他非常的投入，那非常的勤奋，是，而且有热忱，那也会感动一些人，但是呢，就说选民在各方面也有不同的这样的一个评价，我们必须讲说有各方面的这种评价。那我觉得参选爆炸，大家一直在讲啊，他参选爆炸好不好？我觉得好，为什么？因为各种各样的人都参选，那会把民进党的能量累积到最大，然后出现了一个以后，大家来共同支持这位这个人啊，那么将来他在大选的时候才会有最大的能量来参选。希望是这样子。那参选爆炸，其实当然是因为国民进党在2016实在是前景看好。那我们刚刚讲到，其实这个庄委员在我们刚刚同一选区碰到尤秉韬，你也非常客气了哈。但是说实在，这个是对其他候选人参选来讲是不公平的。院长爸爸在这里的加持，林委员他还蛮客气的啦哈。这个院长爸爸的加持为的是什么？实在是他们的儿女实在是太适合走政治这条路，还是实在是因为政治香火要靠儿女来延续？这个问题啊，绿的这个政。二代的问题啊，最近谈的人会这么多，有个原因。连胜文在选举的时候被他们骂了，简直是不得了。其实连胜文也不错，这个带领陈凯恩哦，然后呢，他也其实在党内浮选，从北到南在帮忙，而且他的父亲早就已经没有担任任何公职了嘛，对不对？那可是呢，他就是被骂得一塌糊涂。那你现在看来，绿色这几个天王，除了蔡英文没有结婚没有小孩以外，其他全部都出来了。谢长廷小孩选的司员已经选上了，对不对？对，已经选上了。陈志忠现在要选立委，对啊，那这个苏巧慧要选立委，是尤秉韬要选立委，是。那你几乎所有天王的小孩都在那边选立委了嘛？只要有结婚有生小孩子的，他们孩子都出来了嘛？那你怎么去讲？现在再去批评连胜文一个人呢？那已经批评过了嘛，没差了啦。所以我的感觉，最后还是要选民啊。连胜文选立委，我们不会做判断了哈。不是，连胜文也是经过党内的初选出来的，他经过民主程序，并不是说他是保障名额代表国民党出来竞选的嘛哈。所以就是说今天也是一样，他们都要经过这样的一个初选的过程啊。但是我会讲说，这个年代哈。其实这种反富反贵的那个气氛是真的非常浓厚，是，对，所以任何的这样的一个正二代也好啦，官二代也好，他的小孩要出来奋斗，我认为他的背景不再对他是一个资产，没有错，我觉得往往是一个负债，是一个负债。好，我们这样的分析，但是他们自己本身难道没有做这样的分析吗？一定认为有可为才会出来嘛？所以这里头有没有政治世袭的味道？虽然我们经过是民主投票的流程，结果流程才能够选出来是他们能不能够当选，但现在眼前我们看到是在刚刚结束的2014的这个九合一选举，连胜文被骂到狗血淋头的状况，马上2016我们在民党这里就看得到，2016是投票，现在开始他们已经在走基层了。好，这一切的一切，实在是因为有这样的爸爸。实在是很方便嘛，大家不要忘记我们刚才讲陈志忠讲到陈水扁之前的这些这么多莫名其妙的钱怎么来的，这些事情为什么会让大家非常清楚的知道，当然是陈信瑜，我们现在讲的是陈志忠的姐姐陈信瑜2008年8月24号所讲这段话才让大家一目了然，带你来回顾。有谁拿走那些钱的事，我爸叫我不准讲。选举的时候，民进党那些人谁选举不需要钱？我爸哪个选举没有给他们钱？他们现在就是要斗指我们全家啊！那些当初有拿钱的人，有去选举的人，现在每个出来假清高，你以为要台湾独
红利就不需要钱，要选举就不需要钱。苏贞昌没拿到钱吗？谢长廷没拿到钱吗？陈菊在高雄没拿到钱吗？那时候办爱河的那一个游行没拿到钱吗？好，钱能使鬼推磨，洪伟，所以这段啊、那个到底这次选举不也要钱吗？对。所以其实我觉得陈旭那一段话应该就可以说明从阿扁爆发贪污以后其实民进党的各个天王的表现是什么样。那即使面对陈志忠现在执意的就是要回来要回到民进党然后要参选，其实我私下听到很多民进党的朋友真的不以为然，很多人就是同样的凭什么他凭什么这个前一阵子一周刊一向都是很批，那时候批连胜文，他也提到这个民进党的正二代，他特别点名陈志忠，他说陈志忠你还不如连胜文，连胜文至少有做个自己的事业，有一些关心一些公民的议题，那请问陈志忠你做过些什么，他直接点名他。可是去年的九合一大选我觉得好像民进党的一个照妖镜，也就是很多民进党的人或者是这些天王3个月前你怎么骂连胜文的正二代，你做了些什么，你的钱从哪里来的，对不对？那你凭什么出来选台北市长？可是3个月后自己的小孩或者你的派系的天王推出了你自己的小孩，大家噤若寒蝉，什么话都不敢讲，延续政治香火，继续服务选民，两代服务。哇，你看从当时批评把连胜文骂得狗血淋头，到现在他的参选突然有了很大的正当性，是我说这是照妖镜。那我认为这个是民进党内的家务事，那只是我觉得所有的政治人物跟政党在面对所有的政治事件或者制度参选等等应该只有一套标准。对，所以我觉得今天我来讲说，如果今天不管是谢长廷的儿子现在是个我的同事了，或者苏贞昌、尤锡坤的儿子要参选，那陈志忠也顺利的回到了民进党去参选，民进党如果觉得开心就好，但是我觉得社会一样，一句话，社会自有公平啊、民主机制的成熟，刚才套句庄委员讲的，我们要有信心。那么所有的这个选民们，你们会是用什么样的看法来看待接下来的立委选举所看到这么多的正二代呢？当然今天关于阿扁的这个当初的收钱的状况，徐嘉青自己爆了这段话，后续有波涛汹涌的效应，我们还持续带您来关注。博物馆回来我们来看的是柯P又歧视女性，但这回算失言吗？他不太想道歉呢，待会回来。